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丰臣秀吉，我是 Yoshi。 今天 Bitcoin 的价钱呢，大概在4万8左右徘徊。那 Ethereum 跟其他 Altcoin 的部分呢，倒是有下跌了大概5-10%。明显的可以看出，整个 Cryptocurrency 现在是处于所谓的一个盘整期。那今天呢，要跟大家来分享的是一个稍微比较好一点的新闻。这个新闻呢，就是美国这边最大的一个 Cryptocurrency Exchange 的公司呢，叫 Coinbase。 这间公司呢，已经准备在三月中的时候呢，他们会在 Nasdaq 上面 IPO。 为什么我觉得对 Industry 来讲可能是个好新闻，可是实质上面呢，能影响的层面不大呢？因为 Coinbase 它再怎么讲，它也只是一个 Exchange 的 Platform， 它对 Bitcoin 或其他 Ethereum、Altcoin 的直接影响其实并没有太大。那当然有人可以 argue 说，很多人都是透过这个 Coinbase 来进行交易，但是 Coinbase 并不是市面上的唯一的一个交易的场所，再加上市面上也有很多所谓的 decentralized 的 exchange 的 platform， 所以呢，它到底会影响 Bitcoin 或是整个 cryptocurrency 市场，这个的话我是会给它一个 question mark。 那当然啦，在某些角度来看的话，它可能会带起一波风潮，就是可能会让更多人想说，他不想要直接买 cryptocurrency， 他想要透过这个 stock exchange 来去间接的投资 bitcoin， 这是有可能。可是真正有办法带动一直往上行的一个动力呢，并不是单单靠一个 exchange 的公司，然后就能影响到他们的未来。所以呢，这个部分的话，我倒是没有像大部分的 journalist 对这一个新闻这么的抱有正面的一个态度。既然聊到了 Coinbase， 因为他们已经在 SEC 美国的金管会这边呢 file 了他们的 application， 中间就会揭露出他们的一些收入的部分。那我们可以从中间来研究一下，到底整个 crypto space 在去年2020年的情况，然后来让大家了解或是推断说，那未来 cryptocurrency 的走势是有可能会演变成如何。那其实大家来看一下 Coinbase 他们所 file 的 application 里面呢，他们去年2020年总收入大概是 $1.1 billion， 然后跟他们2019年的 $482 million 的收入呢，大概是有整整一倍的增长。他们主要的收入来源呢，是从他们的手续费，然后还有其他的一些 subscription 的部分。整个公司他们的支出最大的部分呢，就是他们的 operating expense。 那这个主要有可能是因为 Coinbase 他们在去年之前呢，他们在各个地方都有设立他们的 office， 其中呢也有 $135 million 他们是在所谓的 transaction expense。那这个部分呢，我估计是给付给一些 federal 的一些金管银行管控的部分的一些钱。从他们整个过去两三年的一个报表来看呢，可以看得出来说一个 cryptocurrency 整个演变的情况是如何。这个淡蓝色的部分呢，是所谓的 retail investor 的 volume， 就是所谓的一般的散户的 trading volume。然后呢，这个深蓝色的部分呢，是所谓的 institutional 的 trading volume。 可以看得到2018年第一个 quarter 的时候呢，大部分的话还是以 individual retailer 来作为主要的交易量的来源。但是经过时间整个演变过来的交易量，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说，从大概2019的第二个 quarter 开始呢，其实 institutional 的 trading 的那个 volume 的交易量呢，其实就已经超越了所谓的 retail trading， 就是所谓的散户的 trading。自从2019年的第二 quarter 之后呢，每个 quarter institutional 的交易的量呢，就开始超越 retail 的 trading 的 volume 越来越多。那可以看得到这边去年4月的时候，整个 institutional trading volume 已经到达了57个 billion， 然后呢retail 的呢部分呢大概是32个 billion。 从这个 chart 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一开始的整个 crypto 市场呢，大概就是一些 cryptocurrency 或是 bitcoin 的爱好者呢在做这些 trading 的动作。可是呢，到了去年开始以后呢，整个 institutional 呢大公司呢，他们开始了解到 cryptocurrency， 更理解了 cryptocurrency 这个 industry 以后呢，他们就开始进来慢慢的试水温，试到去年第四个 quarter 的时候呢，他们就开始大量的进来买进 cryptocurrency。 就可以看得出来说，其实呢在 retail 的部分的话，上行的空间还是很大的。因为我们就简单跟所谓的2018年的第一个 quarter 来比的话，那个时候整个 retail 的 volume 大概有45个 billion， 可是呢到去年的时候
只剩下了32个 billion， 大概里面有13个 billion 的 trading volume 已经消失了。我估计是因为经历过2017年以后呢，有一些 retailer 呢对整个 Bitcoin 在大幅度的震荡的时候呢，相对的比较不敢进出。这个时候呢，还好有所谓的 institutional 的部分呢，他们跳了进来，所以呢，把整个量就整个冲高，那相对于呢，也就整个带动了整个价钱的往上行的部分。所以呢，其实他们这个 chart 的部分呢，可以告诉我们说，在今年2021年的1月的部分的话，我估计这个 institutional trading 的 volume 的部分呢，相对的也是比 retail 大很多。但是呢，同时间呢，我估计 retail 的部分也是有增长。因为如果大家看到 institutional 进来的层数越来越多呢，对这个市场呢也会越来越有信心。那这个部分的话也会带领另一波的交易量。按照这个图来演变的话呢，我觉得对 crypto 的 future 呢看起来是不错的。接着我们看到下一个新闻的部分呢，今天呢在 Bitcoin 的交易所上面呢，有大概13000个 Bitcoin 呢被从 Bitcoin 的账户呢转到一个 private 的 cold wallet， 表示就有一个大户，有可能是 institution 的，有可能是 individual， 他把他的 Bitcoin 呢放到他的 cold wallet 的 storage 里面，表示说他已经准备要把这个 Bitcoin 呢放长久的意思。就是它短期内并不会进出，那这个部分呢，我觉得肯定对 Bitcoin 的价钱呢是非常好的新闻，因为呢，只要是市场上不要有太多的 Bitcoin 过度的在贩售的话， Bitcoin 的价钱缓升的趋势是绝对不会变的。现在市场上又少了13000个 Bitcoin 的话，那对 Bitcoin 的价钱回升的状况呢，我觉得是会慢慢越来越好。那今天呢还有另外一个比较让我们振奋的新闻呢，那就是一个数据呢已经显示说，全世界呢有在使用或者有在购买或者有在投资 cryptocurrency 的使用者呢已经到达了 100 million。 所谓的 100 million 的概念呢，以现在 crypto market 1.5 trillion 的市场来讲的话呢，就是平均大概一个人投资在 cryptocurrency 的市场里面呢，大概就是15000美金左右。那当然随着这个越来越多人愿意使用或是愿意投资或是愿意了解整个 crypto industry 的情况呢，这个人数越增加呢，那整个 cryptocurrency 的 market cap 也会往上走，那这样子呢，整个 crypto 的市场的价钱呢也都一定是往上行的。那这个部分呢，对 cryptocurrency 来讲呢一定是好的新闻，因为只要越来越多人愿意来尝试或是愿意来了解愿意来投资的话呢，整个 market cap 往上行的趋势呢是绝对是指日可待的。今天呢，想要跟大家来聊一下这个我发现的一个 project。那他们最近呢，刚好在做他们的 token 的 presale。这个 token 他们主要是involve 在所谓的 privacy 的部分。那大家知道，不管在 internet 或是在 blockchain 也好，都是会牵涉到所谓的 privacy， 就是我们的隐私的部分。那因为现在大家知道，所有的 blockchain 呢基本上都是 open source， 那所有的 transaction 的记录呢基本上都是在网上一览无遗，所以呢这个对一些比较重视隐私 privacy 的 enterprise 的或是一些个人呢，他们就非常的 concern。那这个 Hopper 呢，它就是专注于所谓的 data privacy 的部分，我估计会是一个非常重要，也是一个非常有 potential 的一个 project。因为呢，等到整个 cryptocurrency 越来越广泛的情况下呢， privacy 将会是大家越来越看重的部分。就像我们现在在网络上看各种网页的时候呢，是不是都会跳出一个 window， 然后问你说要接受他们的 cookies， 你才有办法继续浏览他们的网站。这就是因为整个市场上面已经开始 regulate这些网站呢能读取他们的 visitor 的 data 的部分，大家就把它想象成 Hopper 呢，它就是 blockchain 的 privacy 的一个 token， 它主要就是 integrate 到各个的 network 里面，然后呢让你的 data 在 transfer 的当中呢，你能保有你的 privacy。 那这个部分呢，一开始的 adoption 部分，我相信一定是会从比较像是 enterprise 跟 institutional 那边来采用。所以呢，只要是 enterprise 跟institutional 开始愿意采用这个部分的话呢，它的实用性就会非常的广泛。所以呢，这个 token 呢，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大家可以去研究一下。那它目前呢可以 trading 的 platform 就是 Balancer， 应该是下礼拜的时候
大家就可以在 Uniswap 的上面可以买得到。那当然这个价钱呢是根据他们的 supply demand 来去 adjust 的。那刚好这几天的 cryptocurrency 的价钱是在往下走的，所以我会劝大家说，如果你有兴趣投资的话呢，但是你不急的话呢，可以等一下，搞不好在 Uniswap 发行的时候呢，搞不好那个价钱也可能更低。那今天的最后呢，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如果你有在用 MetaMask， 然后你的 MetaMask 里面呢有 Uniswap 的 token 或是有 SushiSwap 的 token 呢，你可以到这个 Peglin 他们新的 Avalanche 的 Trading Platform 上面呢去 claim 免费的 PNG 的 token。 那因为 Avalanche 他们的 Platform 呢跟那个 Ethereum 的 Platform 呢是不同的 Platform， 所以呢你需要做一个所谓的 Cross Chain 的一个 Transfer， 那个部分的所有的 Detail 呢他在这边会告诉大家怎么去做这个 Cross Chain 的 Exchange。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看看。那如果你是有在用 MetaMask， 然后你手上有 Uni 或是 Sushi 的朋友呢，你可以去免费 claim 这些 token 哦。那就我印象没有记错的话，现在 PNG 的 token 大概一个好像是15 cent 左右，你之前有拿到 Uniswap airdrop 的朋友呢，你大概可以拿到70几个 PNG 的 token。 不过呢要注意一下，就是因为大家也知道现在整个 Ethereum 的 transaction fee 呢是非常非常的高的，所以呢如果你看到那个整个 cross chain 的费用太高的话，我建议大家也是等一等，那等到整个 Ethereum 的费用呢稍微降低以后呢再去 claim 其实也不迟。那这个呢就是我刚说的，如果你今天要 transfer in between the Avalanche 他们的 chain 呢跟 Ethereum 的 network 的呢，因为他们是不同的 network， 所以需要做所谓的 cross chain 的 bridge， 你就需要透过这个 bridge 的 transfer 然后来去领取所谓的那免费的 PNG。那这个部分的话呢，我也会把 link 贴在我的 description 的部分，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研究一下哦。那我们今天就先聊到这咯，喜欢我 content 的朋友呢，麻烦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开启你的小铃铛。那对我的 content 有任何意见的朋友呢，麻烦帮我在下面留言哦。那我们今天先聊到这咯，拜拜。